说话颠三倒四， 我根本就摸不着头脑，你哪句话是真，哪句话是假？若是做你的奴婢，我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若是嫁你为妻，双儿无法忍受。这怎么可能啊，双儿？你骗我的是不是？你怎么可能不喜欢我啊？啊！你看着我，看着我，看着我，看着我！你怎么可能不喜欢我？你喜欢我的，对不对？啊！说好了的，这活见不成，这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变得很认真的，你别说我呀，快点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别吵了，不是要钱吗？我欲罢不差钱，少爷有，走走，给你们，走走走走走，快点，走走走，哎，真是，哎呀，韦小宝啊，韦小宝，你为了安排这场拜堂，真的是用心良苦，竟然找人来假扮你的爹娘。你是有多想摆脱我？只可惜呢，人家新娘子不喜欢你，因为你不爱洗澡。我看给我写的那封信，其实是给你自己写的吧？你这丑八怪，没人爱的癞蛤蟆，以为我会喜欢你？撒泡尿照一照，看看自己什么德行，还想跟我拜堂成亲，门都没有！我是一辈子都不会喜欢你的，回你的池塘找一只跟你一样丑的癞蛤蟆成亲吧。不过看你这么可怜呢，我收留你也是可以的。既然你已经准备好了，那本公主就将就一下，就在这里跟你拜堂成亲，你们说怎么样？皇帝哥哥说呢，他一回宫就会着手我跟吴影雄的婚事，有本事你到时候再找一个人拜堂啊，要不然我一定会做出一件让你意想不到的事情。轻盈，残月半落花如水，浮世红尘醉人的路走得好疲惫。雨飘零，冲散难辨的真伪，卸下所有防备，看清到底我是谁。我是真的，你在哪儿啊？你快出来呀，双儿！双儿，你在哪儿啊？太多我装好累。双儿，我知道你就在附近，你出来跟我说句话好不好？在康熙王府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喜欢上了你，后来你不告而别。我们在庄稼又相遇，这就证明你和我之间是有缘分的，是不是啊？你还记得吗？大家都以为你们庄稼有鬼，我看到你也以为你死了，可是你告诉我你还活着，我当时有多开心有多高兴，你知道吗？庄夫人把你送给了我，这是我这辈子收到的最好的礼物。我从小除了吃苦什么都没有，
但是有了你，我就算吃再多的苦都补回来了。双儿，你就出来吧，我只想看着你和你说说话呀。你就算不肯嫁给我，不喜欢我也没关系，可是你不要不理我呀，双儿。没有，只有你能给我安慰。付出一切心甘无悔。双儿，你爹和你爷爷是如何惨死的？是康熙那个狗皇帝害死他们的，你难道都忘了吗？我，你现在一个人身怀武功，杀了康熙之后还能逃脱，但是你一旦嫁给了小宝，干出如此大事，你岂不是害了他株连九族？你是如此报恩的吗？你现在已经贪图安逸，忘记复仇了，你对得起你爹和你爷爷吗？我对你太失望了。相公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真的好喜欢你。雨飘零，冲散南边的阵雷，卸下所有防备，看清到底我是谁。我是真的不完美，也不想太多伪装好累。只有你能给我安慰，付出一切心甘无悔。我是真的不完美，不曾想有谁愿意跟随。寂寞失落都有你陪，今生相伴一